进入19世纪中叶，由于封建统治腐败和西方列强入侵，中国逐渐沦为半殖民地半封建社会，政治黑暗，经济凋敝，社会残破，民不聊生。诸位，本人谨代表江淮工商界和南阳第9镇革命军将士，推举陈其美先生为护军都督，统领上海军政。承蒙季直先生和各位同志推举。反对！我反对。从徐锡林到秋瑾，光复会的同志冲锋陷阵，生死度外，亡者无数。这个位置还轮不到你陈其美。陶先生，将光复会、同盟会强分彼此，不妥吧？你这是在搞分裂呀！呸！出此大任，你还不够资格！陶成章，你要做反革命，对抗军政府吗？你也配说老子是反革命？我告诉你，今天就是孙文本人站在这儿，也没有这个道理。
年顺治爷做江山，那要留了辫子才有头哦。那个时候，我们这个生意好的哦。现如今啊，是反过来了，留了辫子，要砍头。光复新军50苗，为革命招兵，报名从速，报名从速啊！哎，我再说一遍，哎，光复新军50苗，为革命招兵。不报名。孙文先生态度明确，皇帝退位，这是和谈前提。我们北洋的底线也很清楚，只有袁世凯出任大总统，才能与皇室找到平衡，实行逼宫。孙先生说了，结束王朝，停止战争，走向共和，皆可让。世凯衰朽，不能胜总统之任。委承孙大总统推荐，五大族推戴。世凯愿竭心力，使中华民国成强大之国家。啥是共和？还能万岁？共和是古称周朝的事情，《史记》记载。周厉王之乱，昭公、周公2项行政，号曰共和，就是国家大事，大家商量着来的意思。哦，明白了，就是皇帝没了，我们大家说了算了。好了，散了散了。润之兄弟，你说这大总统谁当最好？孙文先生。那怎么突然变成姓袁的了？他手里有枪呗。孙先生辞职之前，已促使中华民国临时约法通过，这就打好了基础。换个总统决定不了民国的命运，政党政治才是根本。我们让出的不过是一个虚位而已。只要我们的政党在大选中获胜，政党内阁得以组建。敦促向我太少见，先生们，恐怕总统不过是个摆设，是个象征，阿猫阿狗，谁干也无所谓。因此，我们要回党、造党，将原先那个松散的以反清革命为宗旨的同盟会，改组成为真正的民国第一大政党——国民党。大总统，政党政治关乎国体，不可掉以轻心。这一点特别要牢牢记住。知道了，拜托了，铭记在心。保重，保重，保重，告辞了。敦主，敦主的向我太少见，恐怕。
贫寒，尚有老母健在。德主，我死后，拜托主公替我照料。德主，你放心，不会有事的。要坚持住，一定要坚持住，坚持住，顿初，坚持住，顿初，顿初。顿初。大祀之日黎明，众百官恭迎大总统入大寺更衣，而后经就位、翻柴、奠玉玺、奉祖，出现独柱。局人啊，听说举国上下都在议论国体，颇有微词。无非是日本的军宪制、法兰西的内阁制，还有美利坚的总统制，哪一个适合我们？日式军宪时过境迁了，如今国家已经共和了嘛。问题就在这里。昨天学英，今天学法，明日学美利坚，学到最后四不像。你想说什么？继续师法日本，走君主立宪之路。先前若能始终如一，今日中国早已国富民强，我们也不会像现在这样饱受列强欺辱。宋钦，你呢？大总统指到哪里，臣就打到哪里。已经是民国了，不要老是沉沉的了。蔡将军，蔡锷，你在干什么？大总统，我既然你喜欢这玩意儿，回头送你几只好的。谢了。出县督驻以后的安排是什么？雅县中宪完毕，至受符作散传。大总统4拜，众官皆4拜。承认大日本帝国，继承德国在山东的一切权益。山东省不得让与或租借他国。2. 承认大日本帝国在南满和内蒙古东部居住、
往来经营工商业及开矿等特权。旅顺、大连的租建期以及安丰2条铁路的管理期限，均延展至99年为限。想趁火打劫？大魏首相的脑袋被驴踢了吗？你们手下的脑袋瓜子是不是被驴踢了？哪牛刚开铁路，2颗担子饿死了是莫里。これをどうのやねん。えべねさせみ取るつもりだ。相当閣下。これは密約です。秘密を守ることは这是个密约，双方の共同職責です。もしどちらか一方が秘密を漏らし、保密是双方共同的职责。たとえ总统阁下，尊び崇められる最高无论地位にある是谁立場の泄露了秘密，大日本即便其地位尊崇之极，也难逃大日本帝国的制裁。少给老子来这一套！伊藤博文活着的时候，也不敢威胁老子。你他娘的算老几！奶奶的，やめなさい！大总统阁下，司机的一党军帮不了你，英美列家也帮不了。南蛮你的是我们不想做中国的皇帝吗？哎，你们都听见了吗？袁世凯和日本人签署了密约21条，卖国求荣。同学们正组织集会抗议呢，走吧，快啊！王润之，走啊！快呀！西方列强之强大，正在于诸子百家之争鸣。朱之信先生所撰写的这本《德意志社会革命家小传》中，介绍了2位西方贤者，一位叫马克思，一位叫恩格斯。中火！哎，等一下，什么事儿？你看看。袁世凯这是自绝于国家，自绝于祖宗。首长，我们该回国了。近闻有总统欲改帝制的传说，不知确否？华父，你我自家人，不妨跟你说明。历史上开创之主，年皆不过50，我将近60，鬓发尽白，无此野心了。那便好。今日如还有人想当皇帝，妄改国体，必遭举国讨之。大总统，我要连夜赶回南京，告辞了。国体已定，天命攸归，全国商民欲登大位，何辞养启圣见事。经表决，中华民国参政院全票通过，并推戴中华民国大总统为中华帝国皇帝。中华帝国大皇帝万岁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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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国民拥戴，感慨莫名。听说你每日坚持冷水洗浴，还到处宣扬建梯救国的思想。以前是，现在呢？现在糊涂了，先生。啊，国力穷竭，北洋政府无能，强健体魄又有何用？洋枪洋炮对付大刀长矛，孰胜孰败一目了然。山东问题便是如此。有自己的答案吗？现在还没有，先生。记住，做二论道容易，
找到出路很难，也许要一生一世，也许要数代百年。爸爸，哎呦，这是我女儿杨开慧，她叫毛润芝。哥哥你好高啊！爸，我玩去了。润芝啊，我问你的问题就是，你到底要什么？跟凤仙道个别吧。真想带你走，那为何不带？贾谊用地才能骗过袁世凯，放你去日本治病。带我走，怕他会起疑心事吗？我只想知道，一个风尘女子，真的如此重要吗？天下人都知道，我才和爱美人不要江山。我不在你的病谁管？你好好活着，回来见我。奈何七尺之躯，已许过，再难许情。听着，你是4万万中国人的，也是我小凤仙的。中原好俊，望佩来归。草泽英雄，闻风思起。若其气顺向逆，执迷不复，大兵既至，诛伐必甚。大兵既至，诛伐必甚。这句写得好。可是，你的兵呢？孙先生，蔡锷将军到了。我的兵来了。你脸色很憔悴啊。孙先生，不着急，坐下说。孙先生，袁世凯趁地形历史倒退，是要置中华于死地，一定要讨伐。
报告总司令，第1军第6支队支队长朱德报道。说，前方驻守棉花坡的敌军是北洋3师第6旅，旅长姓吴。你马上把第1梯团换下来，连夜休整，明天凌晨发起进攻，1天之内必须把棉花坡拿下来。是。弹药备足，所有重型的武器集中起来。这狗日姓吴的，到底是谁呀？吴佩孚。一群狼羔子，王八蛋！哟，这是怎么了？冯国璋在南京跟5位将军联合通电，反对更改国体。还有，广西督军陆荣廷通电，宣布广西独立。结果汹汹啊！这登基典礼的事情，能缓就缓吧。那原本就是个形式。现在就要看陈焕和曹锟的了。若他们在四川能大垮蔡锷，大局或许还有转机。往谷底藏！
这个蔡锷呀，逼死我！你是辜负了我对你的一片苦心啊！现在，请民国政府教育总长范敬生先生为新聘贤达颁发聘书。我代表中华民国教育部和国立北京大学校务委员会宣布，聘用陈独秀先生为北京大学文科长。 聘请朱锡主先生为文科讲师，聘请李大钊先生为图书馆主任，聘请辜鸿铭先生为英文教授。这就是鼎鼎大名的学界奇作。 这么身打扮，可笑吗？我的辫子长在脑后，笑我的人辫子。 长在心头。老夫头上的辫子是有形的，而诸公心中的辫子却是无形的。请诸公尽兴的欣赏。放肆！
这里是参议院，民国圣地，你们不许胡来。什么他妈的圣地啊！都是一帮穷酸文人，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将军，你什么意思？咱是北洋7省督军总盟中，姓张名勋，受邀入京排解府院之争。听明白不了？咱宣布，从现在开始，这个破地方关门打烊了，不开放了，明白吗？参议院是民国立法机关，你无权擅自关闭。小东西，咱不但要关闭这个只会叽叽喳喳的破屋子，就连那个乱七八糟的破民国，咱也要一并关掉。众星平身。谢万岁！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，臣来得太晚了。爱卿，抬起头来说话。皇上，梅主子过江不过，大清268年的基业，可不能被孙文这个黄口小儿给搅黄了。他们欺负皇上是个孩子，他们欺负皇上还是个孩子啊！行了行了，朕封你为内阁议政大臣，领直隶总督北洋大臣衔，赐爵1等功。谢皇上，皇上万岁，万岁！朕再赐你在这紫禁城里跑3圈。皇上让你放风筝。飞起来了！皇上，你看，飞起来了！逼他做这个皇上了，只要我们平安就好了。逆贼！中华民国国务总理、讨逆军总司令段祺瑞告中外贤达，张勋等违背天心民意，以武力解散国会，囚禁总统，妄行复辟，小丑跳梁，目豪而冠，失意于天，背信于民。祺瑞不才，应大总统黎世命复职总理。奉诏讨逆，适当抵挡逆党。民国6年7月2日，同学们，我们应该行动起来，负荆请愿，反对复辟。我想不明白，有什么不明白？当年临时国会把总统送给了袁世凯，铸成千古大错。中国的问题，仅仅是因为选错了一个总统吗？难道不是这个原因吗？万方有罪，罪在朕公。如果说以前的事情，罪在袁世凯一人身上，那今日张勋、康有为复辟的闹剧，又当罪责何人呢？你究竟什么意思啊？今天的中国，绝不是换一个皇帝、一个总统就能改变的。耻辱，莫大的耻辱！是我中华民族的耻辱！
共和是大势所趋，是人心所向。可是仅仅6年的时间，就出现了2个皇帝。请注意，民国是共和之国，在共和国里做皇帝，这是对共和天大的讽刺！民国的精神是自由、平等、博爱。然则成立以来，平等被无视，自由被蹂躏，博爱精神荡然无存。以先烈无量之头颅、无量之鲜血所获得“共和”2字之空名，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这还是我无数先烈为之流血牺牲所换来的共和民国吗？这一切，国会不答应，法律不答应，4万万民众更不会答应。山野之间，依然有人祭祖祀孔，不解民主自由之真谛。回顾近数十年历史，每逢共和革命失败一次，皇权思想便回潮一次。袁世凯、张勋的复辟就是如此。同学们，封建与共和乃绝对2不相容之物。要想存基因，必先废基因。要使民众觉醒，国家强大，就必先将民众心中2000年的这座大山彻底推倒。陈独秀先生大言不惭，借推崇新文化、埋葬旧文化之名，将国人近代之磨难归罪于孔家旧学。试问，2000年前之孔子，何罪于今人呢？顾先生，您学贯中西，难道对孔子之学难得用于今日的状况视而不见吗？孔子教人之方法，如数学家之加减乘除。2000年前是33得9，今日仍是，不会33得8。自家不精，将题目算错，却怪发明之人，毫无道理。若这也算新文化，那就是瞎扯。虽是诡辩，却难掩其才华。文化总该革新的，因为时间在前行。有人讲文言文文雅古朴，而白话文粗鄙不文。我们说科举误国，误在八股文眼。八股文做得再好，不通心学，便不堪实务。不会做事，只会考试。我们的国家需实务人才，脚踏实地，强健国力。先生，我是女子师范的代表，我认为文言文比白话文更加简洁，这是事实。请举例。先生，就好像无能为力这句成语所表达的含义，不是比白话更简洁吗？无能为力是4个字，改用白话文3个字足够。怎样讲？干不了。
辛亥革命之前，我们以日为师，现在看来是靠不住的。日本维新源于欧美，为什么放着老师不学，非要学学生呢？这不是学日本还是学美国的问题，这是新文化和旧文化的问题。要振兴民国、启发民智，就必须废除旧文化，普及新文化。如此变化，国家民族才有新生。你觉得该选哪个？美国也好，法国也好，日本也好，俄国也好，哪个能救中国，便选哪个。俄国？笑话！纵观世界，哪个国家统治的精神，不是自己国家和文化所孕育出的思想？放眼世界，从更加宏观的视野看人类未来，何谈可笑？在俄国，有一个叫列宁的人，他领导的布尔什维克革命已经成功。他所引进的思想就是德国的马克思主义。什么是布尔什维克？布尔什维克就是多数的意思。什么是多数？是农民，是工人，是千千万万被压迫、被奴役的劳动人民。同学们，俄国的胜利是布尔什维克主义的胜利，是庶民的胜利，是无产者的胜利。这是人类历史上的第一次，最伟大的第一次。袁世凯一死，北洋就成了一国大杂烩。段祺瑞用张勋赶走黎元洪，又灭了张勋，现在又借吴佩孚打孙先生，这仗还有完没完？如此下去，湖南将会万劫不复。要是孙先生护法成功，会不会好一点？护法就要北伐，湖南便是首当其冲之地。国民党毕竟比北洋要强一些吧？不可同日而语。但是他们内部派系太多，相互争斗不断，先天不足。那你的看法呢？宣布自治，湖南的事情自己说了算。先生，先生，先生心情不好，你别介意。南方打完了北方打，北方打完了双方打，无休无止。这么多年革命，一直没有尽头。有人，你说我们缺了什么？我还是那句话，缺钱，缺枪，缺军队。同学们，我觉得只有法国才是欧洲文明的中心，近代革命的旗帜和世界革命的榜样。那我们就去法国。可是，漂洋过海，万里之遥，没有钱，不行哎。我们可以筹钱啊。这样吧，咱们兵分3路：北京、上海和广州。认真，你选哪儿？北京吧。北京？至少可以在北大看望杨先生。同学，你是哪个系的？先生好，学生毛泽东，湖南第一师范的毕业生，进京访友，遇先生授课，冒昧前来倾听。毛同学，不是我不允你，只是北京大学有自己的制度。学生实在是仰慕先生的大学问，只听意见，得偿心愿便走，绝不干扰大家。坐吧。谢谢了。学校不是收容站，
衣冠不整，不得入内，这是北大的校规。无论如何，胡适之偌大的名声，他讲的课我非听不可。来北平除了看我，还有其他事吗？为湖南赴法的同学募捐。首长，你看看我这个学生，能怎么安排一下？你就是李大钊先生。图书馆缺个助理员，很辛苦的，干得了吗？行，白天黑夜我都可以做事情的。1个月8块大洋，足够，比我当兵时的饷钱还多1块呢。你还当过兵啊？没打过仗。把门关上，谢谢。你是？是我呀，润之哥哥。开会，妹子。参加和谈，这是中国近100年来第一次以战胜国的身份出使国际。我们一定不负举国百姓的重托，挺起中国人的胸膛，收复山东，一定精诚团结，中国必胜，正义永存。你看，在我们的身后站着4万万同胞。弱国无外交啊！稍后，我和百里会前往巴黎支持你们。邵川虽然人微言轻，但是于国于民，我会尽力的。先生，我曾经以为体育可以救国，教育可以救国，克鲁鲍特金的无政府主义可以救国，现在看来，这些都是皮毛法术。我读了先生的马克思主义观，那里边讲的才是真正的大道。润之啊，我这篇文章只是寡中窥豹，不足马克思主义之万一。你应该读一读《共产党宣言》，里边讲的是工人阶级革命的理论，大道尽在其中。共产党宣言，我都忘了，今天是除夕，润之，留下来吃饭吧。先生，我还有事情。爸爸规定的时间到了，可以吃年夜饭了。好。哎，擦手。庶民的胜利。哎，这不是守常伯伯那篇文章吗？对，是写俄国革命的，我在看。俄国革命有什么不同吗？列国革命啊，都是精英的革命。但守察先生却在这篇文章里将俄国革命的胜利称之为庶民的胜利。庶民，来，喝一杯。我不喝酒。过年了，就一杯。好吧。
我们去看放花。好，快点，要认真哥哥。来了。山东是中国文化的摇篮，中国的圣哲孔子和孟子就诞生在这片土地上。中国不能失去山东，就像西方不能失去耶路撒冷。Concerning the problem of Shandong, the Japanese and Chinese governments have already signed a treaty of 21 articles. Therefore, it is not necessary to discuss the matter in this conference. 日本在巴黎和会上正式提出议案，要我们把德国在山东的权益永久地交给他们。意料之中。胡适和我准备给美国总统威尔逊写信，逼他出面主持公道。仲甫先生，恐怕您要失望了。杨长记的高足，湖南毛润之。润之，你下来吧。哎，日本对我国步步蚕食，很明显损害了美国在华利益。威尔逊岂能袖手旁观？仲甫先生，若是日本不肯撤军，为了我们，美国会把军舰开进胶州湾来吗？那威尔逊14条呢？就是放屁。润之说的对，日本和中国列强支持谁，只能选择其一。可几十年来，他们从未选择过我们。当年支持日本，他们是为了让日本牵制俄国。现在的俄国更需要日本去制衡，不是吗？ Спасибо, товарищи. Именно потому, что она опиралась на необходимость завоевать массы. Так и произошло, товарищи. 让你来北京是为了筹募去法国的学费，你可倒好，天天都躲在图书馆里，啊？润之哥哥呀，他是个书痴。筹不到钱呢，就去不了法国，去不了法国就得回湖南，多丢人！ 中国银行本票，2万大洋啊！你哪儿弄的？是老师托张世钊先生筹募的。哎呀，毛润之啊，毛润之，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啊？还用还吗？废话。哦，我今天晚上就回湖南落实赴法计划啊。我可暂时回不去啊。回不去？ 你们2个是不是谈恋爱呢？好好，我先走了啊。必须去吗？以前定的。那还回来吗？当然，出去就是为了回来，把先进的东西学回来。 而且，这边还有老师，还有守常先生，还有你。去之前，我想先回湖南看看父母。 记住，你若不回来，我就去法国找你。
学们，最新消息，现已查明，去年9月和日本人签署借款条约的，就是驻日公使张宗祥。张宗祥，这个卖国贼！我有个预感，中国要出大事了。有关巴黎和谈啊？是的。如果谈判成功，举国欢腾；如果失败，那积压了近100年的民族情绪就会像火山一样爆发。我们应该怎么办？顺湖潮流，推波助澜，彻底改变这个世界。今天，日本妄图接管山东一切权力的阴谋就要得逞了，而我们的外交失败了。如果山东被日本切分，我们国家领土的完整就会被破坏。领土不整，国家必亡。大家想一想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上街游行，冲击东交民巷外国领事馆。要冷静。千万不要忘了，我们的目的是什么？我们的目的是爱国，我们这么做是向北洋政府施压，是夺回山东的权益。同学们，一直以来，我们对西方列强抱有幻想，认为一旦战事结束，他们就会仗义出手，主持公道。可是现在呢，我们被那些在凡尔赛宫高谈阔论的政客们出卖，被那些在欧洲瓜分战利品的列强们出卖，而我们的政府却要在这个丧权辱国的合约上落笔签字。同学们，历史的重要时刻就要到。如此明白的事实，这北洋政府居然看不明白；如此赤裸裸的羞辱，这北洋政府居然可以忍受。他们根本就不是我们的政府，他们就是列强的帮凶，是倭寇的走狗。国家有难，匹夫有责。今天，我们要以血还血；今天，我们要以牙还牙。美国总统威尔逊，他就是个骗子，他欺骗我们中国人，他侮辱我们中国人，他愚弄我们中国人。现在我们能怎么办？同胞们，今天我们就要向徐大总统请愿，就要向国务总理请愿。我们要让民众知道巴黎的阴谋，我们要让民众知道我们的主张。无论是谁，要是敢亡我国家、灭我种族，我们就跟他们血战到底！血战到底！誓死一场！誓死一场！为我倾倒！我们今天的行动是中国美好未来的献上，所以此刻、今日能够亲身经历这场前所未有的革命，我们感到无上的荣幸和光荣。还我主权！严惩国贼！严惩国贼！学生已经上街，正在去东交民巷的路上。无知、幼稚、愚蠢！马上调集警力，尽力阻拦。是。誓死力争！誓死力争！爱国无罪！爱国无罪！誓死力争！誓死力争！爱国无罪！爱国无罪！誓死力争！誓死力争！同学们，
谭嗣同说，各国变法无有不牺牲者，今中国变法，流血牺牲自我辈始。同学们，冲过去！学生，有冤情去检察厅起诉，你跑到这儿来喊什么冤呢？冤情太深，检察厅接不了我的状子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们是为4万万同胞喊冤。在日本就卑微，回来了还是卑微。不哭了，啊，陛下，你看，您放心，我在这儿。3条。去山东打小鬼子，而不是在这儿帮卖国贼看家护院呢。同胞们，我们是一家人。我相信我们都是一家人。你们看看，被你们挡在门外的，都是你们的亲兄弟、亲姐妹，他们每一个都是爱国的学生，他们都是。让我们进去！让我们进去！我们不应该保卫国主！弟兄们，我相信你们每一个人都是爱国的，是吗？是。你们都是中国人，是吗？是。那你们就别拦着我们。哎，同学，告诉我他在哪儿？就是卖国贼！就是卖国贼！我们走！让开！哎，同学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敢卧槽卖国贼，你就是中国的罪人。他在这儿呢。同学，跟我没关系啊。张督讲呢？在哪儿？不知道，把他带走。同学，坐会儿。同学们，这就是签订卖国条约的桌子。浩林是吗？不是，你们是谁？谁也不是，谁也不是，我是客人。哎，那哪儿呢？走了？怎么能放走呢？他是张宗祥，追！
说过“学生杀人放火”的典故，这是被逼无奈的反抗。如今，徐大总统抓捕无辜之学子，在做亲者痛、仇者快的事情。作为学校的主事，我宣布罢课，直到释放学生的那一天。学生万岁！革命万岁！革命万岁！有事吗？先生，从前你写《春秋大义》，我们读了都很佩服。既讲大义，就应知内中国而外夷狄的道理。可是今天，你却在日本人办的报纸上大骂学生是暴徒，是野蛮。你大义何在？你这是与敌为伍！学生罢课，工人罢工，商人罢市，一夜之间，举国上下群情鼎沸，连大头兵都向着学生。现在是关键时刻，不能轻易妥协。我认为此事不可逆流而动。中国，怎么了？我们胜利了吗？到了庆祝的时候了吗？虎子！石之先生，您是在批判陈独秀和李大钊二位先生吗？他们不可以批判吗？凡事须以理服人。马克思的学说只是个理论，这个理论今日在俄国，即便取得成功，也不意味在中国就能套用。千万别再走亦步亦趋、邯郸学步的老套路，整日坐而论道，不肯解决实际之问题，那又与如何异？若新文化就是如此，便没有任何意义。所以我说，陈李以俄为师，东施效颦，无济于事。先生谬矣，孔家儒道乃是封建礼教，而马克思学说是科学理论，二者岂可同日而语？尊敬的各位代表，你们凭什么
把中国的山东省送给日本人，我很愤怒。中国人永远不会忘记这沉痛的一天。你们不敢杀陈独秀，死了一个就会有50个、100个。你回去告诉徐长，不能与人民为敌。他这个大总统若是想当下去的话，就立即放了陈独秀。仲甫，你受苦了。陈仲甫，只身请国难之重，当为我辈楷模。国立北京大学为有陈仲甫而骄傲。陈先生，好样的！哎，对不起，哎，在这儿呢。你们怎么才来呀？我们走错路了。你们好，先别介绍了，上船再说吧。哎，快，走，走吧。哎，等等，我在想，把国外的革命经验搬到中国来，真的行得通吗？又要变卦？中国的问题比哪儿都复杂，我还是留下来了。你们一路顺风，后会有期了。哎，给点钱。这是哪一个？湖南毛泽东。这不罪太可惜了。啊！走，走，走啊！督军府为何要查封湘江评论？因为我们说了真话。他们害怕我们将真相大白于天下。张敬尧是湖南的公害，士农工商无不深受其苦。工友们，有湖南无张氏，有张氏则无湖南。这样的大事儿，我们这些穷做工的，说了也不算啊。工人的工字怎么写？一横一竖一横。对，头顶着天，脚踩着地。工人2个字结合在一起，就是一个天字。这个天，是天下的天。工农大众，就应该是这天下的主人。做天下的主人，能有这样的好事儿？这话不是我说的，是一个叫马克思的洋人说的。这个洋人的主张，便是要人人平等，世界大同。依照这个主张，俄国的工人已经成为了国家的主人。工友们，马克思说的革命，必将普及全世界。我们中国的工人，也应该起而效仿，推翻我们面前的这个黑暗的、腐朽的、只会欺负和压榨我们的反动政府。好。同志啊，你电报。是哥哥。大夫说爸爸是中风，说不了话，也听不见了。才别1年，怎么成了这样子？爸爸能说话的时候，天天念叨你。
你记不记得民国4年夏天，你留给学生的那个问题？学生这些年苦思冥想，寻求真理，就快有答案了。可是，老师，爸爸，做我的媳妇是要吃苦的。跟了我，从此就没了安生的日子，没有彩礼，没有花轿，没有喜宴喜钱，甚至连个媒证都没有。我愿意。省长要接见你们学生代表，请跟我来。放开他们！骗子！你们凭什么抓我们？你们想要干什么？开！想干什么？松开我！松开我！出去！在这个世界上，什么样的人最高贵呢？我的回答是：劳工最高贵。我们吃的粮，我们穿的衣，我们住的房，哪样不是劳动者所创造的呢？大家拼命干活，却吃不饱、穿不暖、住不踏实，这合理吗？对，不合理。所以，我们应该团结起来，发动罢工，在厂主、资本家面前展示我们的力量，夺回我们应有的权利。工友们，未来劳工所拥有的将是整个世界。劳工万岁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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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厅长，你可来了！这学生都3天不吃饭了。谁不吃饭呢？不吃饭饿死的，自己不吃饿死不偿命。这诗是你们谁写的？我写的。这是我们新的条件。你们一日不答应，我们一日不吃饭。我们要读书，我们要看报。照办。是。我们要吃年夜饭。除夕。我个人请你们被抓的26个人会餐，咱们去外边吃饭。我们觉悟社需要学习的地方。安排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周恩来。为什么变了？不是说好一起绝食的吗？改变策略，做长期斗争的准备，只
吃东西。好，再见。陈先生，不是，跟我走吧。你是保世之人，擅自离京，要是再落到警察手里，可就难出来了。我还是先回上海。百无一用是书生。你可别这么说。自你入狱，举国震动，人生辉煌不过如此。哎，你最近在研究什么？俄国革命。胡适真没说错你，在你心中。唯有俄国的庶民革命。这是山穷水尽、诸路皆不通的最后选择。那我问你，何以以俄为师？俄国革命之所以能够成功，就是因为布尔什维克政党团结了工人、农民、贩夫走卒这些最广大的社会阶层。你是说，要想团结国人？须先团结农工，要团结农工，须先有中国自己的布尔什维克。政府啊，到了上海就做这个打算。好，你北我南，咱们分头行动，尽快建立自己的政党。到了上海，我买你喜欢吃的脆松糖寄给你。说话要算数啊！保重。保重。我们应该尽快的吸取经验，这是当务之急啊！ Вы сможете подать заявление. 也是为了让政府不再用这些钱。Но одновременно мы должны поддержать создание в Китае собственной большевистской партии. Исполнительный комитет предлагает кандидатуру товарища Маринга. Я согласен. Пусть отправляется немедленно. Ура! 上海来信说什么了？建议各地派2名代表参加会议，旅欧和旅日的共产主义组织各派1人出席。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长沙、武汉和济南都有代表参加。广州方面由你和陈公博出席。北京这边，你们2个去吧。记住，你是作为我的私人代表参加会议。您不去吗？共产国际对这次会议很重视。陈独秀先生不去，您再不去，这会还怎么开啊？替我向马林同志致歉。就说放暑假了，学生借书的多，我这个馆长走不开。与共产国际在很多方面意见不尽一致，如果参加，万一争执起来，就没有回旋的余地了。明白了，记住，我必须和陈独秀保持一致。明白。
这些衣服够穿1个月的。到了上海，可别不舍得花钱。这是爸爸留下的，你拿着。你留着吧。到上海开会，别迟到了。这不行。润之啊，让你拿就拿着吧。我走了，好好照顾自己。我先和大家做个自我介绍，北京代表张国焘，刘仁静，北京代表。我是上海的代表，李汉俊。上海代表李达。我是济南代表邓恩明。济南代表王静美。武汉董必武。武汉代表陈潭秋。旅日代表周佛海。陈独秀先生的代表包惠僧，幸会。长沙代表何书恒。哦，这位是长沙兄，久违了，久违了，国焘兄。哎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各位，对不起啊，来迟一步啊，对不起。各位好，你好。广州代表陈公博。公博兄，家人相伴，也不介绍一下。那人。各位好，我叫李丽庄。公博兄，和夫人怎么住啊？不好意思，我们已经在对面的大东旅店订了房间。开会还能带家眷啊？哦，各位，这是我太太王慧武。我负责这次的接待工作，大家有事可以找我。今天路途劳顿，先好好休息吧。明天在我哥哥家望志路106号开会。我很荣幸能够代表陈独秀、李大钊2位先生主持中国共产主义组织的首次大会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马林同志是共产国际派来参加本次大会的代表，毛润之是大会的书记员。首先，我们进行大会的第一个议题，确定党的名称。关于党的名称，比较集中的意见是这样：摆明其志，以《共产党宣言》之“共产党”3个字为号，称中国共产党。蔡和森给润之写信，也建议使用这个名字。Какого мнения товарища Ли Даджао из Пекина? 马林说，北京李大钊是什么意见？李大钊先生的意思是，中国共产党。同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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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全票通过。师傅，去南京路东方饭店。Скажи, легче посетим гостиницу «Хуйчжун Фанден». А? Мы едем в другое место. За нами слежка. Не оборачивайся. Поехали. 啊，惠中饭店。好嘞。师傅，饭店有别的出口吗？后边还有个小门，是饭店职员进出的。5分钟以后在那边等我们啊。哎，好。Будем. Куда бы мы ни пошли, за нами всегда следят. 对不起啊，先生，1楼已经客满了，2楼行吗？好。
好吧。愚蠢、笨蛋、废物。 Dès demain, vous irez chercher ces gars. Vous avez 3 jours pour les trouver. Sinon, vous se virez. 明天上街找人，3天找不到，你们都从这儿滚蛋！组长，我大哥是青帮大当家的，在上海找个人，小 case。北京支部共有成员13名，他们是李大钊、张国焘、罗章龙、刘仁静、陈德荣、邓中夏、高君宇、廖伯英、何孟雄、朱悟善、范洪杰、吴汝明。来，大家精神一点。下面我宣布中国共产党纲领草案供与会代表讨论。革命军队必须与无产阶级一起，推翻资本家阶级的政权，必须援助工人阶级，直到社会阶级区分消除的时候，直至阶级斗争结束为止，即直到社会的阶级区分消灭为止，承认无产阶级专政。联合第三国际，承认苏维埃管理制度，要把工人、农民和士兵组织起来，并以社会革命为自己政策的主要目的。凡承认本党党纲和政策，并愿成为忠实的党员者，经党员一人介绍，不分性别，不分国籍，都可以接受成为党员，成为我们的同志。但是，在加入我们的队伍以前，必须与那些与我们的纲领背道而驰的党派和集团断绝一切的联系。明天是大会的最后一天，主要的议程是通过党的纲领和选举党的中央机构。马林同志和尼克尔斯基同志明天也要来参加闭幕会。红包车。 Извините, задержались по дороге. Здравствуйте. Давайте начнем. 对不起啊，旅程耽误了时间，开始吧。人都到齐了吗？朱福海拉肚子，上厕所了，马上就回来。就他事情多，不等了。昨天我们讨论了党纲，如果大家有意见，今天可以发表。我有意见。第4条，不分国籍都可以。 你找谁啊？你找谁啊？你要干什么？请问你找谁？我找社联的王主席。对不起，这儿没有社联，也没有王主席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 Товарищи, предлагаю немедленно прекратить заседание. 马林建议立刻休会。我同意马林同志的意见，暂时休会。This is my home. What are you doing here? Why do you organize a meeting in your house? What meeting? I was entertaining guests. That two are from which country? Which two? The 2 foreigners. Ah, Dutch. 大家赶快收拾东西，随时准备离开。
Chef, what do you do for a living? Professor. Him? My colleague. Today, I can close your house and catch your people. But as you are all teacher in the university, I will let you free. If not, you will burn yourself. I won't.情况怎么样了？没事了。马林同志说上海不能待了。我建议转移到嘉兴，租一条船，改在船上开会。那马林同志去吗？他说目标太明显，为了大家的安全，就不去了。好，我们什么时候出发？明天上午10点有一班火车。陈公博呢？他知道吗？明天早上我去叫他。公博，你们是不是被人监视起来了？应该不会，是个意外。咱们回广州吧。会还没有开完。成立政党，全国加起来才50个人，说出去都笑死人了。枪啊！别看！大东旅店昨晚发生血案。大东旅店，陈公博住在那儿。各位，陈公博回广东了。昨天大东旅店死了2个人，他太太害怕，所以他们就走了。是殉情自杀的。胆小鬼！上车吧。同志们，现在到了最重要的时刻，讨论最后一项议题：选举党的中央机构。根据民主原则，我们将选举产生中国共产党中央局成员。
应道代表13人，实道代表12人。经过投票，陈独秀、张国焘、李达3位同志当选为中央局成员，陈独秀同志当选为中央局书记。完毕。同志们，我想朗诵一段共产党宣言，来表达我此刻激动的心情。共产党人从来不屑于隐瞒自己的观点和意图，他们公开地宣布，他们的目的只有通过暴力的手段来推翻全部现存的社会制度，才能够达到。让统治阶级在共产主义革命面前发抖吧！无产者在这个革命中失去的只是所猎，他们获得的将是整个世界。全世界无产者，联合起来！全世界无产者，联合起来！全世界无产者，联合起来！全世界无产者，全世界无产者，联合起来！起来，北州马，跟着的全世界的恶人与奴隶，我们被扰乱的理性将要沸腾呀，预备着去大肆战吧！我们破坏了全世界的强权，连根地把它破坏了。我们将看见新的世界了，只要他是什么都没有的人。这是最后的斗争，团结起来到明天，赢得那熊奈尔就一定要实现。中国产生了共产党，这是开天辟地的大事件。从此，中国革命的面貌焕然一新。在共产党的领导下，中国走上了民族独立、人民解放、国富民强的光辉道路。中华民族开启了伟大复兴的历史征程。5000年文明古国以崭新的姿态屹立在世界的东方。有一天，炊烟回到村庄，那音乐是稻谷往来响。总有一天，天使安心梦想，在妈妈的怀里轻轻晃。我的祖国在路上，我的祖国到处是哀伤。有一片云，当作是我的纪念。我从此去了，就不会
是我的纪念。我从此去了就不回来，我只想要